小伙伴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生活中我们比较烦躁的时候，一般都会选择来听一些好听的音乐来缓解烦躁的心情，但是也有一些音乐听起来会让人更加的烦躁。本期小编就来给大家介绍一款比较恐怖的乐器，据说一弹奏就会让人浑身起鸡皮疙瘩，有的时候呢，如果小孩子听了还会被吓哭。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这种乐器的名字就是水琴，由 Richard Waters 发明并申请了专利。它弹奏出来的声音虽然听起来比较恐怖，但是寓意却非常的好，有招财进宝、官运亨通的美好寓意。它看起来更像是一个笼子，主要由数十根小铁棍围着，圆形的颈竖立着，并向中间的碗倾斜。单听这个乐器的名字感到非常的好听，但是发出来的声音却让人毛骨悚然。还有很多的恐怖片都会使用这种乐器发出来的声音来制造恐怖的场景。一般在演奏这种乐器的时候，都要在里面加入一些水，这样发出来的声音才会让人感到更加的恐怖。其实除了这个水琴之外，还有一种乐器非常的恐怖，它可以发出来各种不同的声音，让人们感到非常的害怕。小伙伴们听了以后，有没有感到非常的可怕呢？